我帮你敷药，你先吃早餐吧，还烧烧的啊。散落在南阳无风里，线索里参不清，揣测不住的神秘，我笑我痴迷的捕风捉影，越模糊越惊醒，世人最爱是猜疑。世纪里不下荒唐的你，接下来什么都完了。早知道当初就一走了之，不嫁给他。这几年我没有跟他，我也是为了他好。如果有一天我老得蹦不了了，至少他能保护他自己。难道我这样做也错了吗？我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表姐，其实我也很感恩贵，帮我们放弃啊，帮我们狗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讲贵不贵先，讲贵不贵。你平时就该多开口说话，不然整条街的人都以为你是哑巴。短舌头是没有错的。不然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你是不是会喝古药已经放更感情啊？皇上，你干嘛闷闷不乐啊？没有啊，我没有闷闷不乐啊。他走了，我不懂多开心。还说没有？你明明啊，就是在挂念你老婆。没有，没有。皇上，你以后就不要再想念你老婆了嘛，好不好？石头养红，他怕黑帮，今晚大家要帮你庆祝啊！你昨晚跟小雪把黑帮打的各个家人一把跑，真牛鬼！之后你们有没有？有这个，有这个嘛？哎，这个嘛？啥玩意？啊妈！哪里那么小的嘛？怎么有榴莲味了？哇！我找这个东西很久了，谁带来的？谁的？不要管这个东西，我们到楼下去庆祝。我炒面给你们吃。好，我热了。好啊，走啊。白鸽传书发的那么急，最好别让我失望。公公，这个是我在史多亚家里发现的，相信公公看了一定很开心的。来了南阳那么久，终于被我找到了，一回宫啊！死都要是什么人啊？梅公公，死都要是炒面的，我怀疑他是晋文帝的后代。炒面的，他现在在哪？他现在会在庙里庆祝。你的报告不错。你错了汉奸这么久，竟然没被人揭穿，厉害，厉害！谢谢公公夸奖，南阳的风不大，
都没有吹开我的头发。公公的弹珠又圆又滑，揉得那么有感觉，我相信这是公公最爱的养力宝贝。我听到别人说起我的宝贝。小姐，各位小姐啊，各位，哎，来听听俺们的大英雄说几句好不好？哎，哎，各位各位街坊，谢谢你们哈，因为你们的智慧才会有今天晚上的庆祝会，所以呢，从现在开始，没有任何党派控制我们，只有我们自己控制自己。所以接下来的磁场街呢，就由我们三个人来帮你们自卫，因为我们三个已经学了功夫，所以每个月每人必须付俺们5块钱帮你们自卫。开玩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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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玩笑。真的不跟我们一起走？我不到了，隔壁拿的鬼都好，给我顶过个白狗币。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有空的时候帮我看着毒药。在人房顶对电话，我还没经验。保重，恁阿弟。保重。为什么一个人闷闷不乐的？啊，我在这里扮忧郁。没想到你扮忧郁的样子还挺帅的嘛。因为街坊喜欢看嘛，我就扮了。这帮人身上的气不寻常，走。他们很有可能是来找毒药的。这还不更危险？这位大哥，你也是和我们一起来庆祝打倒黑帮的啊？怎么好意思你穿到这么隆重，随便穿就好啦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也是穿得很随便。这东西是你的吗？这是我老婆的，怎么会在你那边呢？你是要拿来还给我的？来来来来来来，藏宝图。